台湾大陆领导人隔了66年首度破冰，历史性的一刻酝酿3年，习近平态度峰回路转，可能有所考量。大陆是想要经营一个稳定的对外关系，不希望被孤立。那如果美国再重新回到亚洲这样子在经营，他觉得他会被孤立。前陆委会副主委林中斌点出，国际仲裁法院受理菲律宾跟中国在南海的主权争议仲裁案是最关键的问题。跟台湾这个关系变坏，那变成他就要应付了更多，东海有日本，然后那边还有底下还有一个越南，也跟中国的关系有时候不是那么融洽。马英九此行目的在于巩固两岸和平，维持台海现状，不会签署任何协议。为什么要在选择这个时候啊，选择在11月的时候，而不是在明年啊的时候完成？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哦，当然明年大选结束了，变数情况就更多了。此外，2016选举另一个让习近平态度改变的原因是，恐怕还是对政党轮替放不下心。我看习近平有没有那么笨，因为习近平如果要做得很明显的话，太明显的话，其实对国民党反而不好。选前倒数2个多月，马习会逆转投下震撼弹，两岸关系是否改善，短期挑战恐怕不小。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